家用空调在日本被称为 econ， 是日本家庭中常见的家电设备之一。由于日本夏季炎热潮湿，冬季寒冷，家用空调在提供舒适室内温度和湿度调节方面发挥着重要作用。以下是关于日本家用空调的一些特点。多功能性，日本家用空调通常具有多种功能，包括制冷、制热、除湿和通风，这使得它们适用于不同季节和不同气候条件下的使用。省能节能，日本家用空调注重能源效率和节能功能，许多空调设备配备了省电模式、定时器、温度自动调节和节能传感器等功能，以便有效控制能源消耗。静音设计，日本家用空调通常注重静音设计，以减少运行时的噪音，这使得空调在家庭环境中更为舒适，不会干扰到家庭成员的休息和活动。空气净化，一些日本家用空调还配备了空气净化功能，如过滤器和负离子发生器，以提供更清洁的室内空气质量。遥控操作，日本家用空调通常配备遥控器，使得用户可以方便地调节空调的设置，包括温度、风速、模式等。日本的家用空调市场提供了多种品牌和型号的选择，以适应不同家庭的需求和预算。无论是小型公寓还是大型住宅，家用空调在日本的家庭生活中扮演着重要角色，为居住者提供舒适的室内环境。